好，各位，我们现在有一个新的科目啊，叫晚清以后戏曲剧种之走向简述。那这可以说晚清是什么时候叫晚清啊？我们普通说晚清大概什么时候？因为中国开始显示出它的衰落的时期是鸦片战争啊，鸦片战争以后，所以距离现在大概有150几年啊，这一段历史。那这一段历史啊，尤其呢，海峡两岸隔绝以后，大陆的戏曲发展呢、啊，大陆的学者啊，可以说呢，写了很多书，而且都大部头，很细，啊、哦，我觉得，以我们在这里呀、啊，实在没有必要花那么多时间去了解他们那么细的这个，所以我把它浓缩错要啊，加上我自己的观点，这个各位读起来就很简要了，很简要。所以我的题目是考述还是简述啊？简述。考述是有什么意义啊？不一样的意义。考述是清楚不清楚啊？你要探讨的问题清楚不清楚？不清楚，你要把它弄清楚，你要花功夫去研究，就叫考述。那么考证出来，我把它比较有系统的说，让大家容易了解，这才叫做考述。如果非常学术的这个处理，就是考证啊，考证。那简述是怎么样？已经都有一些定论啊，有一些这些，人家都研究过了。我把它简化、提纲挈领，这就是简述啊。各位一定要知道，题目要下得准确，这是啊，题目要下得准确。你们不要小看这一点。我一天到晚在指导论文啊，大概呢没有题目不被我改的很少，包括都已经当了多少年的教授啊，我都重改，因为它不精准啊。这个各位平常就要练习，第一能够要言不凡，这是最高的。但是不能因为要言不凡，而不能呈现你的内容，啊，就是表里就不一了。这时候宁可稍长一点，啊，不得已加附题，但是所加的附题不能喧宾夺主。因为主题毕竟是最主要的，副题是来补充什么呀？主题的。可是现在呢，几乎都是副题才是真正题目，主题都是花俏的，有没有无所谓。这种风气是极可恶，而且你挡都挡不住了。这是目前的一种风潮。那么这个呢，请各位啊，先来看看它的目录。晚清之戏曲改良与武士之戏曲论争，各位，你看。
晚清就戏曲改良了。这时候的戏曲当然是中国的戏曲，中国的戏剧。那中国的戏剧是以谁什么样的剧种为代表性啊？在晚清是昆剧还是京剧啊？好，京剧。你看京剧真正成立是什么时候啊？我们说同治六年。同治来就是光绪，光绪只有36年，同治只有13年，然后宣统3年，而这个民国26年以前这一段岁月，真正的清末民初这几十年啊，这几十年啊，民国26年前是经济最盛最亮的时候。那你看他在晚清，晚清就是要革命的那个时代了，就已经怎么样，已经在戏曲改良了。所以京剧啊发达以后很快就怎么样，又有一种改良的运动。这些岁月谁都会碰上啊，像梅兰芳这样都碰上啊。这各位第一要有这个印象，我们读书先抓住他的纲领，然后呢，五四运动的时候论证。请问五四运动，它是新思想，对不对啊？什么民主、自由？它对于我们中国的传统文化是怎么样？几乎和四人帮啊、文化大革命差不多的。都否定的多，所以五四的那些君子们对于戏曲是采取批判否定的。当然也有一些比较传统的文人站出来说中国的戏曲不是那么差的，所以有论证。而在那个时代，各位觉得哪一个人的气焰一定盛啊？当然这个新文化运动的气焰盛。所以你看经济在五四运动的时候的遭遇是多么样的，多么样的这个可悲可惨的现象啊！好，这是从题目各位要抓住的。1949年以来，大陆之戏曲走向啊，那么1949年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啊，成立。所以第一节是中共建国70年间之戏曲政策啊，这些我把他们的政策提要出来。然后呢，这个政策有什么影响啊？还有它里边的这个戏改，有一种戏曲改良的运动，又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分作这三部分。那么这在这三部分里边呢、啊，这个各位知道，在50年代，毛泽东啊就提出了这个百花齐放、
畜期要改良，可是他截猪的畜期改良的基准是以马列主义的思想为核心，畜期的艺术为其次，也就是说畜期呢是要来宣传马列主义的。那么畜期的艺术也是为了服务马列主义的。各位，你们还记得我们曾经讲过一个科目，这个科目呢，我说中国戏曲它呢创作的动机和目的，我把它梳理开来，各位复习一下。第一是儒家的怎么说啊，教化说。第二呢，太史公为什么写作史记啊，他遭遇许多的人间的这个自己遭遇的这个困迫，产生一种愤懑天盈的抒愤说，发泄胸中的苦闷。第三呢，就是中国传统幽见的风气，幽人在宫中唱歌跳舞给君王听，目的要怎么样，要劝谏君王能犯少犯错，所以这个戏曲也是要继承这个传统啊，能够来利用戏曲，那这个就会延伸，就是有讽刺，讽刺当时的政治社会啊。那么戏曲呢也有一些大官贵人哦，这个演戏听歌看舞啊，孔子所说的由心于意，由意于心，那种这个拿来观赏，所以由意说，这是第四样啊。第五样呢是永远写不完的，因为人类的某一种情感，这种情感呢当然包括亲情、友情、人情，但是更加吸引人的、更加写不完的、更加深深的这个撼动人心的是哪一种情啊？爱情。所以主情说就是戏曲，是来写人间社会的各种情感，那么尤其是爱情。那么还有一种我没有写出来，因为我极厌恶它，所以我没有把它写出来，我只在尾巴里边说。因为这种呢在中国历史上一直到晚清以后才出现，在以前呢很少，那就是被当作政治的工具，政治斗争的工具。政治斗争的工具其实呢就已经产生于晚清革命的时候，因为晚清革命
好些革命志士就拿戏曲来宣传革命思想，所以使得戏曲的演出的形式就大大的改变了。啊，那个形式等一下我们请佩勋带各位念一遍。啊，而最着火入魔的莫过于这个谁啊，毛泽东，把他发挥得淋漓尽致。是哪一位啊？他的爱人江青同志，他的什么什么戏啊，样板戏，样板戏有十个剧目，最著名的还八个。当时候全中国是八亿人口，八亿人口只能看八出到十出的戏，其他都不可以看。请问这样的戏好不好啊？各位，我们批评一件事啊，不要因为讨厌他就完全否定他。因为江青啊，是即当时候整个中国第一流的音乐家、第一流的演员、第一流的戏剧家，只是他的内容、他的目的、他的走向是错误的，但是这些人的能力都是第一流的，所以就艺术来说，这都是精品啊！注意，都是精品。可是因为他工具性太厉害，伤损到这个艺术性也太厉害啊！所以从毛泽东到江青，这个是把戏曲带到一种工具化，难以这个自属的一种境地。可在这个共产党的这些里边，他们还有所谓戏改、戏曲改良的运动。你们知道提出怎么样改戏、改人，还要改什么？三改，改啊，还要改组织。改戏改人，改制啊，这三种，这三种确实是有它的意义价值啊。只是在改的过程里边，如果你把戏曲当工具化，那么改的时候偏差了，该改的不改。不该改的怎么样？却乱改，着火入魔，那也会产生了很大的问题。你们林鹤宜老师啊，就写了一篇在政治化下的戏改运动，他就学术有所分析啊，有所分析，然后呢？也对他产生了恶劣的影响，也有所这个，也有所这个批判。那我大部分采取了他的这个说法，然后我自己呢，大概加了一些我的看法。各位知道，我这个书是在大陆出的。
他们呢说有一些地方他们非改不可啊。那我说没关系，你们就尽量改，改到你们呢都觉得没问题，你们改到没问题，我也就没有问题了啊。所以我连看都不看，你们改吧啊。后来我把它看一看，哎呦，还保留我们骂他的那个地方保留很多呢，可见他们胸襟还没有那么狭隘 啊。因为我们所说的他们也觉得是对的啊，觉得是对的，所以这一部分他们改戏使得戏曲的这个生态艺术发生了一些很可笑的错误的发展。因为什么呢？因为去改的人本身是不是戏曲家？不是戏曲家，是官僚。那官僚就是什么呢？拿政治目的去下手，这就很可怕啊，哦，很可怕。就好像那些号称著名编剧家的去编昆剧，那什么叫昆剧？他们都不懂啊，他以为昆剧看起来就一句长一句短就可以了，所以他写出来的唱词就长长短短、滴滴妈妈都写进去了啊。那当然，昆曲哪是这样子的啊？道理是一样的。那改制，改这个什么呢？制度是抛开了中国自古以来许多剧团里边的恶习啊，改人也叫做演员的生活习俗，他们在学习方面应当好好进修，这都好的。所以戏改的这个什么呢，不能一概而论啊，有它的意义啊。这是各位啊要了解的。可是我认为戏改里边呢，林鹤里面说，我呢也偷懒没有写出来，那就是把戏曲的艺术的核心由演员转移到谁的身上啊？导演的身上。中国戏曲的导演其实是可有可无的，真有的话也要像李仪，清代李仪他这样的戏剧家，又是剧团的团主，他又亲手训练他的加班的演员，他又编剧整个的戏曲的修为非常的完整。可是大陆的导演呢，他却不分剧种，拿歌剧的来导演昆剧，拿话剧的来导演京剧。各位想一想，这差别很大。所以呢，那个话剧演员就拿话剧的道理去载歌京戏，或者载歌昆剧，弄得你呢莫名其妙。拿歌舞剧的演员的导演去导演牡丹亭，哇，我有一次在上海看到一出啊歌舞剧的演员导演的，他要把整个舞台盖了一座怎么样，一座牡丹亭的花园啊。那花园里边要不要小桥流水啊？要不要亭子啊？要不要里边有房间有那个窗帘啊，都有。我进去怎么
整个舞台空间满满的。啊，林立，你看过没有？看过这样的舞台装置没有？传统戏曲。然后呢，我就开始演，开始唱了。哎呦，杜丽娘在唱哎，我坐着找不到杜丽娘，站起来找也找不到杜丽娘，因为都被她遮住了。那个主要演员呢，喊我很熟，我说啊，你的身段不见了。你的歌声被挡住了，你的杜丽娘艺术减弱了。然后我把那个团长找来骂一顿，说：“蔡正仁啊，你有前面地方花，你忍心说这个叫昆剧吗？啊？”嘿嘿嘿，他就这样，对我就嘿嘿嘿嘿，有苦难言，我也不知道苦在哪里。所以类似这个都是戏改啊产生的道演制度出来啊，这一段历史啊扼要的我还可以说，然后各位自己看啊就会更加的清楚。其中啊第四啊戏改里边中国的戏曲的剧种忽然间增加很多，忽然间由小戏变大戏的很多，都是那些政治官员搞的。他今天是小戏，明天呢就把你变大戏，你要听他的命令去演就大戏，啊，而不是一种戏曲，像我们所说的由小戏到大戏的延伸的一种自然的趋势。不是，啊，还有把一些戏曲的剧种名称乱改，改了整个戏曲史都混乱了，这也是官僚啊引发出来的。你们要知道啊，在台湾，一有这个不同的意见，啊。你骂一骂，讽刺讽刺，我们的这个什么名嘴啊，吵一吵都无所谓。这在大陆是一言堂啊，啊，一声令下就整个都处理好。比如说我们的台北。到这个桃园机场的那个捷运，盖多少年了？不是两年了，20年。我到这个福建福州，他们福建省的统战部部长。像我说，有一年呢、啊，哪一年忘了？曾教授，我们现在福建省同时在盖，好像2条高铁、2条高速公路，我明年都可以完工。啊，说话算话，因为他一声令下。沿途该拆的就拆，哪里有我们什么，这一家不拆，你就可以搞20年。这制度不一样啊，有时候很难说好坏啊。可是就文学艺术来说，其实是弊多于利，变成一种政治一言堂。因此。我一向极反对文学艺术被当工具来利用，因为当工具来利用，
这样的文学艺术本身就没有意义和价值。剧作家只是为政治服务，那还会有一种自由的心灵思想去创作呢。好，各位再看，其中第二章的第四节，1993年，天下第一团南方片所见之戏曲剧种现象。那么我呢，就拿1993年，我亲自去考察和录制的这个做例证，因为我每一个这个演出，可以先把它关掉，可是关了好像空气不好，会不会？你就可以看出，在那个时代，戏改以后所产生的戏曲的那个在大陆的当时的社会环境所产生的这个遭遇和戏曲没落的现象，这个呢？是我发现了1993年，就是民国82年。民国82年，我是做中华民俗艺术基金会的执行长。那么有一位朋友啊，叫做王什么陈耀奇啊，他是著名的电影导演。我们一起看到了，说大陆呢有一种叫天下第一团。什么叫天下第一团呢？就是整个中国只剩下这个剧团，这个剧种只剩下这一团。这一团没了，这个剧种就怎么样？没有了。就像濒临绝种的动物，在某个地方只剩下这几只，这几只没了，这个剧种就这个物种就没有了。他们把它集中在南北两个地方汇演。其中一个就在泉州，一个在山东的淄博。泉州的叫做南方片，就南方的部分，片南的部分的意思。淄博就北方片，两者看起来南方好像剧种多，而南方泉州我很熟。很熟，那时候的朋友啊，怎么泉州那边呢、啊？九党党委发号施令很有用的，所以我就率领一个队伍去，没有一个剧团不和我们很密切的合作。那我和陈耀奇有共同的观念，如果和红卫柱就没有了啊？为什么呢？因为我们都说这个剧团呢、啊。那么辛苦，我们给的钱要多，让他们高兴，所以我们给他的这个拍摄费啊，都意外的让他们觉得哇，怎么给的那么优厚，所以就交朋友合作的也很好，演完我都访问录影这样的情况，而在里边呢、啊。我发现剧种不同，各位我们都说过，是戏曲演出的这个艺术的城市
艺术的内涵不同，还是腔调的不同啊？歌唱的腔调不同，是腔调的不同。腔调不同，剧种就不同。可是我去那时候，总共大概有十九个剧种，对不对？十九个剧种啊，我发现连蒙古来的曼汉剧，这个湖南来的巴林戏，这个云南的白剧，白族的白剧，这个福建的这个泰宁戏，这些地方的语言呢、啊，都不是普通话。可是呢，他们都用普通话在歌唱。我就说，你们呢，把你们的地方戏曲的基本的特色、啊、语言的问题都自我泯灭掉了。为什么要这样呢？好，曾先生啊，我们呢，为什么成为第一团？就是没有人看了，在那边难以为活了，在唱那个只有我们那个县听得懂的语言的话，我们就走不出其他的县去演了，演出的机会更少，我们消亡的速度更快，所以我们用大家听得懂的语言，就是往官话化发展。官话化发展就丧失了乡土的性质，乡土的特色。你看我这个呢，他们的编导的艺术，演员的这个艺术修为都相当好，可是在那个民国82年的时候啊，大陆还很落后，经济还是不发达，所以1989年和许昌威联袂一起踏上祖国河山，一口气就先跑到边陲地带的乌鲁木齐，直攻到帕米尔高原山下的这个喀什噶尔，还写了一篇这个什么喀什噶尔的黄昏。我觉得大概40年前呢、啊，我小时候的那个台南的乡下就像喀什噶尔一样，母猪带着小猪在篱笆里边拱拱拱，那个情形啊，池塘里边母鸭带小鸭、啊、都很接近。这个农夫啊，在路上碰到了。身上挑着这个犁啊，犁田的犁，站在那边就闲聊，两头牛就乖乖站在那边一动不动，使我想起了王维的什么呀，《田家记事》，说这个田夫贺词字，相见已依依呀，啊的那个场景，好。那个时代，后来我们再回头，从这个陕西这样回到北京，一路上可以看出大陆的那个贫穷落后的样子。一路上我所住的旅馆，几乎没有
个旅馆的抽水马桶啊，它是观光旅馆，不是我把它修好的，通通不能用。那旅馆管理人也不在乎啊。还有呢，除去田野之外，最糟糕的，你上厕所啊，无立锥之地，听懂没有？啊，无立锥之地，最高最这个什么呢？干净的叫我说的还珠天地，懂吗？听懂吗？我都懂了，是这样的一个。汉许常会到北京的中国音乐学院等等的大学，厕所都是一进去都是不关门的，也没有门啊，都还是这样的一个情形。这个教授宿舍啊，那狭隘等等，很难过啊。可是呢，后来我南征北讨，就看出了30年间他们的突飞猛进。突飞猛进，每一年通到一个地方，你简直不认识，啊，有这样的这个情形。那1993年所记录的，就等于呢，大陆戏曲的一个中途站一样。然后在台湾呢，这个各位知道，台湾的戏曲从大陆来的，其实相当早的就京剧啊。京剧在日据时代啊，你看看，我说日据，现在一定要说成什么呀？日字有什么不同啊？日据就是我在我的立场说，日本帝国主义拿军队来占领。日治就成日日本统治权，他来治理，所以日治和国民政府的国治，郑成功的政治是同等地位，同等地位，这些都有政治目的的。那么在日本呢统治台湾的时候啊，大陆就有很多京剧团的，但是影响台湾的这个京剧的是顾谁啊？顾什么秋？顾正秋，他影响大。他本来来这里演，他是梅兰芳的学生。结果怎么样？两岸打起来了，回不去了，所以留在台湾。啊，顾正秋和当年的蒋经国都有，这个蒋经国也有一段不太好的岁月啊，追人家，人家不理啊，结果如何，这就不说了，预知什么你们自己去看吧。但顾正秋，还有一些大陆来的一些名票啊演员，那因为呢，这个军中啊都要娱乐，娱乐还是京剧为主要。这些将军们呢，离开了自己的乡土，所以也都提倡京剧，所以京剧在军中就这个蓬勃发展啊。
蓬勃发展一定老演员一定要什么呀？要学生来继承，所以培养了好些优秀的学生。啊，这个金钟剧团的金钟剧团的时代，那金钟剧团在那个时代啊，最缺少的就是剧本。啊，那还好我们台湾有三个人呢、啊。贡献比较大，一个就是为郭小庄写的那个谁啊，于大刚先生，啊，于大刚是对年轻人呢很照顾，啊，他虽然，他在文化大学教书，影响文化大学也很大，京剧界。他不知道怎么搞的，主动看上我，也找我要合作，啊，合作俗文学的整理。所以俗文学的整理工作，其实是他发动，我已经帮他办好了，由他挂名做领导，我做他的专任助理，啊，但是他。就心脏，这个70岁就走了，所以我才独挑大梁啊，也和他有密切的关系，啊，有密切的关系。另外一位就也是，我很尊敬，他也把我当成小兄弟一样的魏子云先生。魏子云先生一辈子也是读书不错的，不错就是不怎么样，不停止啊的意思。他也为这个剧军中剧团编了很多戏。那王安琪呢？他那时候是年轻，因为他的母亲喜欢京戏，他在。他父母亲的怀抱里就看京戏了，所以他就和郭小庄合作。那郭小庄那时候是改良京剧的，曹富荣也加入。曹富荣是被郭小庄利用的，但是郭小庄这个曹富荣呢，他人非常的温和，成人之美有什么不好？我从中也学了不少，所以他的气度也很大，所以后来我册封他为这个永远的小生，啊，永远的小生就是我册封给他的，啊，好像还颁奖给他的，他是台北市的，啊，这个文化得奖的。那这样子呢，有他们三位，可是剧本还是常常不够用，就他们聘请了一位，啊，叫陆先生，陆先生来教导他们。谁是陆先生呢？大陆的陆影带，看看大陆的陆影带。模仿不管模仿几分就上台，所以你看这个说来很可笑可怜的，啊，也有过那样的这个时代啊。那京剧，在台湾的历史，文建会呢，当时候我主张说京剧在台湾呢，啊，也相当久了。应当给他写一个回顾，最合适的就是王安琪，所以我就推荐他王安琪去写《京剧50年》，然后呢，这个歌子戏50年后来没写，导致我的学生啊，
一个杨富岭，后来我用我的书为基础，让他去增加资料，啊，充实我那台湾歌仔戏的发展与变迁那个第一本台湾歌仔戏史，那一本我只花16天就写完，所以他呢就补充更加完整一点。慢慢的，在台湾呢，也把这个本土戏曲啊，还有传统的这个正统戏曲啊，也发展开来。好，我们休息一下，下边有一个这个更重要的论题，就是戏曲的跨界的问题，这是目前最新的一个论题。这个两岸啊，由于这个经济啊都有提升，你们要知道，一个社会啊，必须在经济发达、百姓生活有余裕的时候，才会更加注重他的艺术生活，还有教育。尤其呢，戏曲这种艺术啊，它是一个等次非常高的艺术，要能够演出一出戏，比起其他来都要艰难。当然了，像电影那也是戏啊，对。那如果舞台上演出的，剧场的设施是不是很关键性啊？啊，所以经济越发达，时代越进步，剧场越宏伟，设施越怎么样？越齐全。请问，这个剧团到里边去演，要不要能够充分利用这些剧场设施啊？自然这会要。你比如说，明花园是一个乡土剧团，在乡村的野台戏里边，他们可以吸收到10万人那样的观众呢。可是当他们刚刚我把他引进国家戏剧院，为什么我这么说呢？因为原来我们的台湾的传统戏曲是进不了戏国家戏剧院，我就发难了。我说我们盖国家戏剧院干什么了？专门演演人的，那台湾文化怎么提升啊？我这一句话一说，大家都哑口无言。那水准怎么可以进来？培养啊！我说培养啊，有一天他就可以在这里演了。你不培养，他永远就在野台啊。那当时刘凤学当主任，他说：“曾先生，那是不是请你来，来把他们培养进来？”我说有何不可，我的口头禅就是有何不可，给我10000块钱，给我10000块钱，我就去找剧团，告诉他们演些什么内容，然后在报纸写文章，结合当时陈昌华这个联合报最大的记者，他也在联合报，那时候的报纸
只有四张哎，一二三四啊，能登上那个报纸那还了得啊！可是我那时候就常登上报纸，啊，这一来啊不得了，我找了宜兰的一个乡土剧团，居然国家戏剧院塞不进去，啊，就是宣传，哦，这个歌词是要进国家戏剧院的。就是好奇啊，当然进去呢，一下子就哇，调试国家戏剧院的剧场的，啊，那我只是当年呐，啊，不管歌子戏团、南管乐团、布袋戏团。我把它引进国家戏剧院，我都要做一个简短的开场演说，这有什么意义，有什么价值，我们应当把这些本土的乡土提升。那明花园第一次进去的时候，明花园的这个特色你们知道怎么样吗？空中飞人，国家戏剧院的空中飞人上边都有可以的，但他不会用，他就在舞台上也盖了钢架，在国家戏剧院上面盖钢架，然后呢木呢还是拉上拉下，他拉一个木下来啊，就二十分钟以上，所以叫演木前戏。演二十几分钟，木拉上来在里边只演五分钟，因为下一场如果不赶紧拉下来，不能变景啊！啊，我就找他们说：“你这个不行啊，你一定要调试剧场的现代剧场，你要调试它。”你的艺术，你原来的这些，你要去配合它，充分利用它，而不把你乡土里面的来装在这里，这还要国家剧院干什么？啊，这一说啊，窍门一打通啊就好。所以呢，你看这个杨丽花啦，这个黄香莲啦，叶青啊。一个歌子戏团的歌子戏都进去，开始什么呀？我要比你好，你要比我，这个竞争起来，不是斗争。所以很快歌子戏艺术在国家剧院就蓬勃发展。啊，我从来不宣扬这些，好像这些都是我怎么样的，但事实上源头就是这样。所以我在联合报写了一个从野台到国家戏剧院，啊，连载三天的一篇文章，我宣示像歌子戏这样野台的进入国家剧院要有六大诉求，啊，你要有这六大诉求才能调试现代剧场。我们台湾是这样，我到大陆去，哇！以前大陆那个剧团破破烂烂，可是呢，开始有钱以后，到处盖新型的剧院，像郑州的那个，我们的戏也在那边开演那个，李香君，对不对啊？新型的剧团。那完全就不一样，所以各位啊，这个戏曲呢是跟着时代，尤其经济文化是成正比的，成正比。那台湾，你看，两岸开始有钱以后，就在倡导戏曲现代化，戏曲现代化。可以说，两岸从事
戏曲舞台工作者，包括编剧啊，都在努力的啊。原来我们说过，戏曲是谁当家？剧作家、关汉卿之类的。然后到明代还是剧作家，洪升、孔尚任之类的。你看到明代，到清代，剧作家不见了，是谁啊？谭鑫培啊，马连良啊，梅兰芳啊，演员中心。那刚才我骂了半天的就是中共戏改以后什么的中心啊，导演的中心。那后来大陆经济突飞猛进，现在又是世界第二经济大国，就变成舞台啊，哦，华丽啊，设施装置啊，一部戏如果一千万，他们花一千万人民币弄一部戏，不是新闻。那个舞台装置都要超过一半，用过了就完了，大家分了以后不见踪影，所以浪费很多，叫喧宾夺主，我把它叫做舞美挂帅。舞台美术变成戏曲的核心，因为他有钱，导演来配合他，其他都剧团来配合他，走火入魔，莫此为甚。请问戏曲的两大意义价值是什么？是文学艺术。而舞台美术是来衬托什么呀？衬托演员的歌、唱、作、念、打，他的艺术的，来衬托的。怎么喧宾夺主呢？所以这是一个走火入魔。好，那么要兴起，学术也开始怎么样？科技有跨界合作，科技是要跨界合作，因为科技的完成不止一样这个领域，所以科技的跨界合作才能成就大事。一个太空船要打上太空，绝不只是一个科学家或者一类型的科学家能够完成。那现在呢，艺术的跨界合作其实也有必要，但是要主从之分。就像跨界的科技合作有没有主从之分呢？有啊，我们看那个太空里边的那个什么黑洞，还是有主骑士的一个计划主持人啊。同样的戏曲艺术也一样啊。那么你如果说这个跨界合作，合作的方式不对，这样的一种艺术啊，新生的现代化艺术就不一定是进步的。时代变速的很快，
你看以前我们明清传奇，明清传奇花了多少年代啊？五六百年呢、欸？光昆剧到现在就四百六十几年了。啊，刚才我们说京剧，从同治六年成立到晚清光绪之后，不过三四十年，他已经怎么样？已经在改良了，改良成不三不四的什么文明戏。你们知道那时候唱文明戏，当时的现代戏是怎么唱吗？穿西装哎，唱的时候手插在西装口袋，这样在唱的。有一在南上海的所谓海派昆曲，就是这样子在胡闹的，啊，当然这个呢，这种改良一定是失败的，所以销声匿迹。啊，那革命运动者就利用这个，也不要编剧，只要个革命演说家一上来哟，唱了哪几段嬉皮，就开始演说，演说可以演说一个多小时不停，因为他在煽动听众，他也穿西装，插口袋唱，这革命这个什么呢？所谓革命京剧，啊，类似这样都是走火入魔。那可是因为时代进步很快，以前三十年为一世，对不对啊？现在可能五年就一变了，变化。你们现在所说的好些语言，我都听不懂哎。前几天我在视讯，一个女生说：“这是我的天菜。”我说：“什么叫天菜啊？”“这是我的菜。”“你喜欢吃什么菜？”弄了半天，我就才知道，你们都懂吧？啊，我都不懂，这就时代语言不一样。我们那个时代的时候，哎，你的马子好漂亮哦。现在还有没有这个语言？没有了。我们说马子就是你们现在女生说男生叫菜，那男生说女生叫什么？啊？也是菜啊。哦，那现在菜就可以了，就不要荤的素的都无所谓了。啊，所以这个变化，语言变化是很快，生活的节奏的变化，还有国际的交流怎么样，更加这个通达啊，这个资讯媒体啊，所以我们刚才所说的剧场里边的这个剧场的现代化，戏曲进入现代剧场，当然戏曲也要现代化。可是现在什么？我们的戏曲一下可以跑到美国演出，莎士比亚的戏曲也可以到台湾来演出，我们的戏曲剧种可以利用莎士比亚的剧本来改编。美国的导演也可以来导演我们的京剧。魏海敏就是被美国导演折腾得一塌糊涂的人，对不对？她是我们的第一了不起的女主角。好，洋人要拿她实验，她也乐于被实验，结果被搞得一塌糊涂。啊，
像这样就产生了花界。那么就戏曲来说呢，它的花界的第一步啊，就是花文化。不同的文化的剧种开始交流了，互相吸收了，然后呢又把它浓缩了，毕竟是戏剧，所以跨剧场，就剧场里边的艺术互相交流琢磨。然后就夸戏剧，剧场里边有好多表演艺术，专对戏剧的就叫夸戏剧。现在呢，我的一个学生啊，这个在成功大学的艺术研究所，他叫朱芳慧，他是留学德国的，不是维也纳的这个戏剧博士，他本身是可以，他是哪里出生的？是大鹏还是？他好啊，哦，他也是复兴出身的，京剧的旦角，我看过他演京剧的旦角，所以他对中国戏曲有修为，有西方，他的德文能说能写啊，在那边磨了八年了，也不错，所以我就指导他说，你就做跨文化戏曲，也就是说。跨文化戏曲，你要给它定义，戏曲是中国的，跨文化戏曲就是以戏曲为核心，吸收外国的一些长处，可以被戏曲吸收进来，被戏曲应用，产生个新时代的戏曲的，谓之跨文化戏曲，而不是。像魏海敏被洋人当实验品利用，西方人拿他们的剧本，拿他们的动作，拿他们的什么，把我们的京剧的第一艺术家扭曲变形到呈现舞台，魏海敏也不能够发挥所能，我们看也看不知道他在干什么，那这样就不是跨文化戏曲。跨文化戏曲像这个李什么春呢、李宝春，他的父亲怎么叫少春，连我都觉得少春应该儿子才对种那李宝春呢，他就比较接近于跨文化戏曲，这跨文化戏曲，因为他剧本自编，枪自编，自己导演，但演出的是西方的什么呀？西方的作品，莎士比亚的，或者是什么莫里埃的，或者是这些西方的这个名著，吴兴国，吴兴国也一样，吴兴国。也是可以算跨文化戏曲，吴兴国是最早的，成绩也是最大的，我怎么一下把它忘了，那类似这样子，但是跨文化戏曲这个写在书上建立理论的是朱芳慧。那我鼓励他，你把你的身份，你去建立这些
也就是说放那戏曲一定要坚守得住的。中国戏曲的美学基础要不要动摇啊？歌舞乐不能动摇。中国戏曲的基本原理虚拟象征不能动摇。你不虚拟象征时空的流转，时间空间的流转自由自在，这是中国戏曲超越世界任何国家呢能有的艺术的这个高度。这个你就不能够未来要西方什么而自我丧失啊。还中国戏曲啊的唱腔是中国戏曲语言旋律最具特色的地方，凡是属于中国的，而且是千百年来中国人所有足以做民主性的中华民主性的一种意义的传承，而且是大家所认定这些玩意都不能够丧失。可是像剧本的主题思想是不是我们中国戏曲比较差的啊？一代恩道人在那边忠孝节义，要贞洁，要忠君爱国，这一些啊观念就可以拿新的来代替。所以戏曲的这个主题思想可以借助西方啊。戏曲的人物的塑造，我们戏中国戏曲啊大部分都是类型性。为什么类型性啊？生旦净末丑就给你在那边了。生旦净末丑就是人物的类型了嘛。所以剧作家能够合乎生旦净末丑的人物已经不容易了，再从中创造出更具个性的人物本身也不是那么容易啊。啊，所以这个呢我觉得这一方面呢两岸的戏曲界都还可以共襄盛举来讨论实验啊，跨界的所谓跨文化戏曲是值得作为现代戏曲这个改良提升的一道法门。我并不是说唯一法门，是一道法门，这是我的看法啊。这个那至于戏曲跨界在中国是不知道几千年就是如此的，南戏北戏的南戏北戏的交化是不是跨界啊？北曲杂剧南曲戏文是不同的，大江南北不交流交化，这是跨界。所以我们的戏曲啊是不停在跨界，而且跨界都会更丰富，产生更多的滋养。跨界本身就有吸收你所没有的啊。你看看就拿音乐来说，你们在这有好几位学音乐的，以前有看过人家用国乐在伴奏京剧吗？没有啊。郭晓张找国乐团的伴奏，起先我都听得怪怪的，也就国乐团
演奏完以后要融入到锣鼓文武场，总是不那么自然，因为他刚刚这个发展。那现在呢，交响乐都搞进来，交响乐都搞进来啊，那种各式各样的跨界的实验，我在这里边也引用了台湾戏曲学院一个叫王学院他的博士论文的计划里边，就是戏曲的音乐的跨界的研究，他所观察分析出来的那个台湾这个京剧啊地方戏曲的跨界现象，现在还没有被夸掉的大概就是我的那个昆剧啊，我的昆剧有没有被国卫团夸掉了？哦，他的那个伴奏，原来啊，原来昆剧也没有器乐曲，也就是说，我编的唱词，周琴把它谱成曲，一根笛子，对不对啊？啊，古笛板。就这么唱而已，现在还要开头有什么前奏，中间还有这个音乐的这个什么的这个渲染衬托。那如果那个配器的人不了解剧情，不了解这个整个剧场的氛围，常常反而糟糕，配得不好。那个蔡文姬是配得不错，配得不错，后来好像就不那么好啊。所以有关这个戏曲的问题啊，可以说多如牛毛啊。因为它是综合的文学，综合的艺术。我呢，一个书生，只有教书、写书、读书，那么为文化大概做了两件还可以有东西传下来的。一个就是在90年代大家呢都不注意，可是我就觉得说大陆的昆曲界这么冷落，这么好的演员演出这么好的戏出，而这演员都是登峰造极的阶段，都是40来岁50岁左右，再过多少年就老了，一老什么就不行了。你们知道吗？大诗人雅玄都知道吧？雅玄呢、啊？他上个礼拜挂电话给我，说容易啊。现在我也回不了台北了，医生不叫我搭飞机了。88岁说长途飞行不行了，所以我只能够把自己想念的朋友挂电话，让你听听我的声音，也让我听听你的声音。你看这个说的多无奈，多温馨啊！我说你的声音现在听起来。
非常的响亮啊，可见你身体很好啊，比你这个老弟呢要好得多啊。他哪里？荣雅，你写新书一定要寄给我啊。我说你还在看这些无聊的书啊？不是啊，我要写，写几句，拿起笔来，字都忘了。各位，字都忘了。创作的基本功具都忘了，这是人间非常无奈无奈的事情。我现在写论文，常向佩欣说：“佩欣啊，老师现在写论文啊，以前不一样。我现在抓住什么就是写啊。如果把整体像一个很大的作家，整体都研究了，都什么？”啊，了然一胸痛，到下笔要写，糟糕，前几天研究了忘记了，就会这样子。可是以前不是，融会贯通以后，纲目一见，一看就马上。现在就抓住这个问题，这个单元的问题，新鲜的，就睡不着觉，就要起来把它完成。抓住它，这样连锁一段一段的接啊，最后再把它串一串而已。所以你看，这就是一种无奈啊。日月逝一上，体貌衰一下，所以什么都要时机抓住。我那时候就抓住了尚昆啊这一批演员。回来马上见几里局的，弄了一笔钱。在那个时代啊，台湾开始有钱。知道要从事文化工作，那我的信用也相当好，所以我一提出，几乎都没有不被尊重的。我说尊重，而不是求人。所以就去把他们录了。大江南北六大昆剧团在寒假里边，这个饥寒交迫都有，长途的这种，那个时代1992年、93，那时候的大陆还是很落后，坐那个硬板凳坐什么的。火车啊，一坐十几个小时，啊，20几个小时，我每一次都感冒，感冒还要寻党魁的职务和人家这个喝酒猜拳，就那时候就有这个能力，啊，总共拍了135出经典剧目，135出，这些现在呢由文件科技部啊，那不文化部数位典藏啊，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昆曲史料和艺术价值极高的。美国有几个教授啊，看了以后都写信给我说谢谢你。没有你的这个工作，我写不出这个文章来。他们就看了那些。现在这一批人都和我一样，都70老80了。我编了一个魏良辅的昆剧给南京昆剧院演，蔡正仁觉得他就是当今的魏良辅，所以他就勇敢的接魏良辅去演。
其中有三支曲子，他认为他唱起来一定很好听，但他忘了，你这三支曲子的曲牌虽然一样，但曲牌的唱词不一样，公词谱会不会变呢？必然变的，语言不一样。结果他怎么记都记不住，最后怎么样？唱说写大字报，让他两个徒弟拉着怎么唱？你看这个是大概他七十几岁的时候已经如此了。还有刚才我又说，我们去拍的《天下第一团》啊，整个是用电影导演的手法录制的。虽然呢令我遗憾，他已经都变质了，可是呢，我们后来就把它整理了。整理主题式的就是这个游树煌游教授，他也帮我很大忙，实际上是他把它做最后处理的，也是典藏在文化部。我只有一个小遗憾，当年呢、啊，我办这个民间剧场的时候，参加来演出的2000多个人，2000多个人，第一前一年是1700多个人，我把它录影了，剪成33分钟的一个袋子，文件会就专门拿这个配各国的语言，有外宾来就放给他们看。而当时候所录的呢是2600分钟的材料，我分类把那里边的艺术分八大类吧，什么器乐类、歌谣类、说唱类、小戏类、杂耍特技类啊，大戏类、我戏类。那我戏又有3种：傀儡、皮影、布袋戏。分类呢，我提出一个计划，叫他每一类剪辑成一个袋子，一个袋子的工本费才5万台币而已，所以这个剪辑下来最多有50万台币而已。可是呢，我们的政府办事啊，慢吞吞，慢到我都忘记了。我明天要到德国去教书了，今天才挂电话给我说，郑教授，恭喜你，你的案子通过了。我马上混账，什么我的案子通过了？这是国家文化的大事，是你们应当做的，不是我的。这一骂，我就出国了，然后就完蛋了。这就是我的遗憾啊！其实我不骂就好了，我只要说你们就好好把它完成吧。我半年以后回来呢，再看，这不是好了吗？怎么猛然一爆冲啊？骂人家混账！这是，可是我当时觉得我是个读书人，我是来协助你们的。所以这是一个遗憾，那个留下来的话，也是一大笔怎么样，很重要的文化资产。
文化资产。好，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